一只鸟想在我这里做窝，已经被我拆了3次了。今天又拆，然后现在这只鸟它已经不走了，一直在那里赶都赶不跑。已经跟我僵持了1个小时了。去去去！咋办呢？这只鸟它不肯走。一直待在这里，然后看着我，跟我对峙，一动不动的。算了吧，你再做我就不拆了。